到球，瞄篮，往后踩，往前走。没有人会特别告诉你们这样做，但我现在告诉你特别要这样做。为什么？等一下我们要练的一个动作，右脚假设是试探的脚，我们现在都不往前了，我们是直接踩后往前。好，直接踩后往前。什么时候这样做呢？跟防守者没有空间的时候，你跟上来。对，当是这种情况，当是这种很挤的情况，你就可以直接往后往前。好，可以吗？当跟防守者很接近的时候，所以你们会是这样嘛？瞄篮，然后所以东西扶起来，你们就会是这个样子。在比赛的时候，你们会是这个状况。但我要告诉你们，有一个状况不要这样使用。